来吧，各位，150抽，出发！影片开始前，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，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哦。另外，本频道的会员机制已经开始，最低只要15块就可以帮偷主播加菜。用 PC 版进入我的频道首页就可以加入咯。干，蓝蓝帮怎么变40%啦？大家也是太看得起我了，有时候也是会有意外发生啦。你们就这么相信我这个代抽超新星是不是？来了第一个跳台。哎，哇塞，这个哇呜哇曲折离奇啊。干，我跟你讲，就你在看那个动画的中间，你在看刚刚那个跳台的中间，你已经是哎中了啊没中，哎中了啊没中，哈、啊、中了，那个心路历程你知道吗？就那一两秒的事情，哎中了啊没中，没中啊没中，哈、啊、中了。没错，这就是我们跳台的醍醐味。来第二个十连，我还是必须跟大家讲一下，虽然说有两个泳装限定，但是天狗是我们的大奖是没有错的。右边一点，哎呀，可惜啊。来第三个十连，又来了。哦，可以，来是谁？好，他的洞很多。这算是一个很强的补洞，顺便为这个看到这个影片的台服玩家介绍一下，光属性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，基本上这个十连也没亏了啦。来第四个十连，第五个十连，第六十抽。来80，大家一个十点就哀哀叫也是有点过分了，不过就是一个十点还是很有机会拉尾盘的，看到没有？撞到，没错，来，完蛋，你这个账号，来，啊，干，再来再来再来，进入下半场了，不要放弃。跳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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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了，金的只要撞下可以击中，下半场逆转的号角来，你是谁啊？好啦，这个我也不知道，目前来讲这个五星的几率我是觉得还 OK 哦，是真的还 OK， 跳台有点太扯。倒数40抽啦，干，来了，又是跳台，可以可以，稍微撞一下，可以，这个角度是对的。看到没有？比赛还没结束，下半场跟你们讲，这个几率就是 OK 的。这个十连也还没结束，听到没有？白色来变成的是没有错，彩色一个十连，两只都带走。哎，差了一点，他也有受了。又是白色，右边一点吧。哎呀，但我是觉得已经很 OK 了啦，还有20抽，代抽超星星不会轻易的让你们胜利的。而且说实话，我觉得就算没有抽到那个狐狸，他这样也已经很强了。来，给我一个跳台，最后十连，来，走起，右边。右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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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右边。嗯，很好，没中。右边。啊，太右了。还有左边。结束比赛。干啊，错了。来。再来一个，4个跳台，
海底捞月吗？再见全雷打！哇，真的没办法，150抽，我们已经尽力了。蓝蓝帮是我不够好，虽然说四个跳台只有两个转，我这个代抽不得不说我是觉得很强啦。干，不知道为什么肚子有点痛啊！先来一个100抽，他说看可不可以100抽双限定，看蓝蓝帮有 34%100 抽双限定，干本人吧，账号本人吧，他 all in 了吧？不过大家也不用太担心啦，退取代抽超星星已经抵达战场了。各位不知道这有没有机会成为一段历史，被记录成影片？但至少我们曾经走过这一段路。我们二话不说，来出发第一个十连。恭喜粉红帮再一次获得了胜利。OK， 他说要再追加50抽，永而停。干，我肚子有点痛哎。我们先把这50抽抽完啦，趁现在有股屎力，应该会比较晒。追加的50抽，第一个十连，趁我现在肚子有点痛，究竟能不能帮我们再造奇迹呢？来。来了，这个肚子痛的感觉，哇，真的好痛啊！还有机会，白色 ，Masaka， 终于知道我的运气都跑去哪里了，跑到观众的手中啦！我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啊？然后我要去厕所了，拜拜。肚子真的有点痛啦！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留言。想要代抽可以来 Discord 报名哦，拜。干，陈敏儿怎么不见了？我回来了，各位。再跟你们讲一个更有料的事情，我们刚刚代抽完美的 ending 嘛，我就跑去拉屎。我拉完屎的时候呢，我发现我没有卫生纸了，我没有带卫生纸进厕所，所以我就愣了一下，准备要起身去拿卫生纸之前，突然灵机一动，嗯，难道是上天的旨意？没错，我就用我的单抽券抽了一发，真的出跳台了。然后我这个时候突然又很紧张，天人交战，完蛋！这个时候如果出泳装狐狸，那我们这个影片不就没了吗？啊，就是那最后一波转念，所以歪了。